李志勇64岁，离婚，退休金2900元。今天的相亲看点十足，请老铁们一定要看到最后，因为越往后越精彩。李大哥身高不到1米6，所以从小就很自卑。自卑，你在那个班里人家都那么高，你那么高，女的人家不跟你搞对象，人家跟别人搞对象。这让李大哥从小就发誓，为了不被人瞧不起，就算再难也要给自己找个媳妇。那年可能我是26吧27，我就寻思，我这找不着对象都磕着呢哈。我们同学给我介绍这个，就我这个前妻一下，他啥呢？高度近视眼，半瞎不瞎的，在干啥时候就是这种情况。我说有个人就行了。不料婚后的生活并不幸福。就我们俩结婚以后，我就发现做事什么都不对，总是睡。二人矛盾更加升级。2018年前妻提出离婚。李大哥想都没想就答应了，如今李大哥就想找一个知疼知热的人和自己一起度过后半生。而同样生活在四平市的付志敏付大姐，在前一段婚姻里受尽了伤害，也想找一个实心实意和自己过日子的人。付志敏60岁，离婚，经济收入1600元，住房面积80平米。付大姐一看就是一个细心热情的人。买五样水，对呀，那谁喜欢喝啥就喝啥。接下来，付大姐和红娘说起自己不幸的婚姻。后来我自己也看见过，他俩要上火车，让我拽住了。我说你要干啥？我就是别闹了，有事儿呢，有啥事儿？有事儿，我就跟我回家。后来在外边又和别人一再出轨的丈夫，让付大姐忍无可忍，最终和丈夫离婚。如今的付大姐对未来的老伴儿就一个要求：专一的呗，对感情好的。忠贞点，男人有男人担当就行，只要对我好就行呗。那李大哥能是他要找的人吗？李志勇，李大哥，哎，付大姐你好，你好，哎。两人见面后，经过简单的交谈，能够明显感觉李大哥对付大姐的好感，因为从坐下之后，他的眼睛就没离开过付大姐的脸。我觉得这个女士很一般，比我强多了。我这个瞅她吧，我就瞅瞅她能不能相中我。而付大姐对她的印象却是截然相反。起码一看外表就不行，外表咋不行？哪个也不行，瞅长相不行，穿着打扮，起码穿着打扮得像一样。而接下来大哥的一句话又把付大姐惹恼了。大姐，咱们今天见面了，咱就直接。你管我叫大姐啊？红娘忙把大哥叫到外面，问他大脑的哪根神经短路了。大姐，你小四岁，你管大姐叫大姐呀？你们叫大姐大姐的，你说我都没法称呼。你咋没法称呼呢？我能叫老妹儿吗？你咋不能叫老妹儿呢？好意思。付大姐也向红娘表达了自己的不满。我都说了我岁数，他还在啥？那他咋的？他看我老了。看我岁比他岁数大呀。而自作多情的李大哥竟从付大姐的反应里产生这样一种奇特的感觉。我有一个感觉，他对我还是有好感的。嗯，为什么？比方说你跟他叫大姐他不乐意，他就说明对你有好感。嗯，说明起码来讲，他说明他在乎。此时我谁都不佩服，我只佩服你李大哥，是不是多年的单身生活把你那自卑的神经搞错乱了？而更搞笑的是，带着这份神一样的自信，李大哥竟盯着付大姐的眼睛直接发问：就说你能相中我？而出于礼貌，付大姐没当场回绝他，只能跟红娘如实说出自己的想法。那是干啥呢？那相不相中一说话唠嗑不就知道了？你说是着急，哎，那着急，着急啥呀？这边红娘赶快给不会说话的李大哥进行现场指导。你咋一进屋就问人家相不相中你？大姐都没了解你是个啥人，大姐咋说相中你啊？那我就说意思，咱们俩要是唠就实在会唠，你这一眼我就没相中你，这多好啊！而恰恰是付大姐含蓄的态度，让此时被盲目自信冲昏头脑的李大哥错误的认为付大姐已被自己的魅力征服。但付大姐真的生气了，李大哥表达了自己的想法：我因为你是看不上我的。这回付大姐终于间接的回绝了李大哥：是不是大姐的心里话啊？也对也对。面对这次失败的相亲，李大哥的头脑慢慢的清醒下来，他此时竟为这件事担忧起来，害怕因为这个事儿不能长。朋友，你猜红娘还能再给李大哥介绍对象吗？要想知道结果，
请老铁给我点个关注，留意我后续的更新。他的老伴刚刚去世。你老伴是今年二月份去世的。电视上他相中了一个人，并把他牵手领回家。这是领着媳妇回家呀？对呀、啊，必须得牵手，这再跑了吧。新买的房子前期一天没住上就走了，两个月后却迎来新的女主人，这到底是咋回事呢？老铁们别着急，先给我点个赞，咱们开始今天的相亲。侯大哥你好，荣幸见见。侯宝森，58岁，月收入3800元，住房面积57平米。侯大哥目前在公交公司工作。我现在属于是大楼队长，每个月我能开现在不到4000，3800左右。这不要退休了吗？啊，还两年退休。还有2年退休。退休能开5000-6000。正好到了下班打卡的点了，侯大哥决定带着红娘到他家里看一看。这房买的就是装修完的。当时我媳妇不有病吗？我家不是6楼吗？啊，他我的想法的意思让他下楼方便点。啊，往我卖了。电梯楼哈。那为了妻子下楼方便，侯大哥买了这个电梯楼，但还没等搬进来，妻子就因病去世了。妻子有病期间一直都是侯大哥一人照顾。宫颈癌15、16、17、18、19、20，这不才21吗？6年，我伺候他6年呢。这6年来侯大哥几乎没睡过一个安稳觉，但即使这样，妻子最终还是离开了他。偶尔就是也是死他家，那是2月15号，初6还。你老伴是今年2月份去世的。 对啊，那才两个多月，快3月了。妻子走了，侯大哥吃饭只能对付冰箱里找到的能吃的，就只有馒头。当红娘问侯大哥想找个啥样的伴时，才知道大哥的心里已经有了目标。我总看咱们的节目，有一天正好看着这个叫于树梅吧，我看那个男的上他家的，他给那男的做的有鱼什么大虾，还骨头吧。做的老像样了。当时我就寻思，哎呀，我还是找这个多好。红娘马上联系于大姐。我是原来不晚的红娘倩姐，长春有一个大哥看你这个节目，觉得你挺有眼缘的，想跟你见见面。那样吧，也谢谢这个大哥这么青睐我，就麻烦你们就是带他来这里一趟。我要看看人儿，看看眼缘。于是红娘和侯大哥一起踏上了开往吉林的火车。他的老伴刚刚去世。你老伴是今年2月份去世的。电视上他相中了一个人，并把他牵手领回家。这是领着媳妇回家呀？对呀、必须得牵手，这再跑了吧。于淑梅，57岁，家住吉林市，退休金2200元。你自我介绍一下吧。我姓侯，我叫侯宝森。我姓于，于淑梅。一见面，二人对彼此的印象都不错。瞅的是啥样，瞅本人也是那样，也是我喜欢的类型。演员还行，挺好的。过了演员这关，于大姐问起了自己关心的住房问题。咱家房多大？我家是57.12。当得知侯大哥的住房后，于大姐也安心了。有我住的地方，大小我不在意。二人坐下后，侯大哥开始主动介绍起自己的情况。我媳妇宫颈癌，才今年25号的人。媳妇刚走2个月就开始找伴，侯大哥以为对方会介意，不料于大姐却说出这样的话。我不介意，就是啥呢，对老人也好，爱人也好，在他活着的时候咱好好对他。对啊，给他吃给他喝，咱不亏待他。死了就死了，人不说，老人都说人死如灯灭，死了啥都没有了，你讲那排场，你守着3年能咋的。于大姐对自己刚才的观点和红娘进行了更详实的解读。其实就像刚才你问你说你介不介意他妻子刚去世他就找，其实我想找这样的，他就比较珍惜你，因为他没在社会上混过。你像那些个老婆死的时间长的，你敢保证他在外边不这不那个吗？他处时间长了，处个数多了，他就开始油了，就不这么诚心诚意的了。老铁，于大姐关于找伴的观点你赞同吗？欢迎留言区讨论。本以为是缺点，到了于大姐这反成了加分项。于大姐对侯大哥的满意度不断上升，但是于大姐的心里还有一个担心。抽烟喝酒？不抽烟不喝酒。哎呀，那真好。不抽烟不喝酒。一滴酒打麻将呢？不玩啊。那太好了。得知侯大哥没有任何不良嗜好，于大姐简直是喜笑颜开。接着于大姐说出了自己最怕对方担心的一个问题。我一个儿子，一个儿子没结婚。而侯大哥的态度让于大姐更开心了。我不介意儿子，你咱这比如说咱俩成了，我有多多花有少少花。眼见二人的相亲进展顺利，侯大哥趁热打铁主动邀请于大姐到他的家里看一看。于是二人一起踏上了开往长春的列车。在车上侯大哥感慨万分，感觉今天特别顺溜啊。
完了，终于把媳妇领家了。人家大姐还没同意说跟你说，就是还得看你表现呢。不知不觉就来到了侯大哥家，可还没到小区门口，二人的关系似乎又有了变化。他的老伴刚刚去世，你老伴是今年二月份去世的。电视上他相中了一个人，并把他牵手领回家。这是领着媳妇回家呀？眼看二人一路甜蜜，俨然已经有了夫妻的感觉，没想到于大姐一进屋，新的问题又出现了。房子有点小，不是正房，这个房夏天要热，不太喜欢它这个格局，完了面积也有点小。侯大哥似乎也发现了于大姐的顾虑，于是马上给于大姐吃了定心丸。完了以后我可以就是那什么钱下来找住房公积金。对对对对对，住房公积金老多钱了，再买大点。这房子小的顾虑也瞬间被侯大哥打消了，眼看就到饭点了。于大姐打算让侯大哥尝尝她的厨艺，于大姐亲自掌勺，侯大哥欢快地打着下手。没有食欲，瞅着有食欲哈。你不是爱吃鱼吗？爱吃鱼，刚刚都是我爱吃。在二人的配合下，一桌饭菜很快做好了。兴奋的侯大哥再次表达自己的诚意。以后就公司卡全交给你了。你支配。于大姐也表明了自己的心声，就是说咱们正经过日子你都交给我，我也不可能给你抵当出去了，或者是给你浪费了。此时的于大姐不知道一份浪漫的惊喜正在向她走来。哎呀，谢谢，谁要送来的？谢谢谢谢。第一次收到鲜花的于大姐显得非常兴奋，而接下来侯大哥对她的真情表白更让她心动。啥意思给我了？代表爱情啊，一心一意的，以后好好过日，我喜欢你。在一片浪漫的气氛中，二人相亲成功。大哥花钱大手大脚，这块表好几万呢，我卖五万多。大姐要给他做头疗，却被大哥当场拒绝。我不整，这今天真不整。他就是行，这事儿咱就这么地；不行，他抬屁股就走。他是这种人，来了就让你当家。今天的相亲马上开始。你好，原来不老红娘小杰。啊，你好。鲁岩，58岁，离异，居住地长春，退休金5000元，住房面积90平。咱们先看看鲁大哥新装修的房子，奇特的装修格局，相信很多人都没见过。这是洗手间，行，你进看看，挺大的，你进去。这洗手间是在阳台呀？一边上卫生间，一边灌风景，感觉一定很不错。再看看鲁大哥家的炉灶，我看这个炉灶挺高级呀。对，挺。啊，带抽屉的啊！啊啊，这个是属于什么下排有没有？对，就是管子搁下边走。这花多少钱呢？5000多块钱。接下来是卧室。这床也挺有特点的，大哥。对呗，都是好的，真买吃的，都实木床。这床买的时候多少钱？5000多块钱。看得出大哥装修是追求高端大气上档次。鲁大哥说了，不光是买家具要上档次，买衣服和穿戴更是如此。不是买都是。好的，哪个都得500以上啊。这是啥？皮毛一体的。这是皮毛一体的。这是那个黄金貂，里边是貂的，外边是皮的。说一个4000，一个3000，这块表好几万呢。我卖5万多。鲁大哥不光是自己花钱大方，跟朋友出去花钱更不手软。我这人也不攒钱，有钱都花，都知道跟别人出外上外那都我花钱。一周能出去？基本天天在一起。反正每次出去都你花钱，90%吧。鲁大哥之所以这么舍得花钱，主要是因为他不差钱。退休一月还5000块钱，我爸一月给5000。你爸一个月还给你5000？我爸一月开25000呢，现在还健在啊，92岁。完抗美援朝50年第一批就上朝鲜了。这么算下来，鲁大哥一个月有10000元的收入，而他竟说出这样的话，不够。你这个生活你不能就是稍稍节俭一点？那我也可以节俭点。你单身你就费钱，有个媳妇管着过日才就省钱。说起未来的老伴，鲁大哥就一个要求，找一个我就注重颜值，有没有工作都行，就看长得好，长相就注重颜值。就注重颜，为啥这么注重颜值啊？那行，反正也有一个爱好。大哥花钱大手大脚，这块表好几万呢。我卖5万多。大姐要给他做头疗，却被大哥当场拒绝。我不整，这今天真不整。他这人行，这事儿咱就这么地；不行，他抬屁股就走。他是这种人。根据鲁大哥的要求，红娘想起了家住长春的江宇哥江大姐。江宇哥55岁，
梨叶，江大姐不仅人长得漂亮，而且收入也高。工作室，这是工作室啊，这你的工作室。大姐每月12000元的收入，主要因为自己有独特的手艺，主要做我们祖传的家传的这个头疗技术，全身12道经络一种梳理，穴位能打开，然后把气脉给你梳理开，也是一种绝技吧。江大姐还主动邀请红娘，让她体验一下头疗的效果。一个月能挣10000多不？那个好像挺容易的吧。物质生活富足的江大姐，感情生活却很空虚。我是96年离异的，基本就是30岁吧，就一个人带孩子过了。如今儿子已经在上海成家立业，江大姐这才打算再找个伴。首先要健康，第二我想他的家世要好一点。我不喜欢找一个复杂的，就跟我一样，就傻呵呵的简单直接，咱就过日子就行了。了解了彼此的情况后，红娘马上安排两人见了面。鲁大哥找老伴特别注重颜值，江大姐长得年轻漂亮，二人见面后能碰撞出火花吗？大姐姓江，叫江宇哥。然后大哥姓鲁，叫鲁岩。对。你好，鲁先生。一见面，二人对彼此的印象都不错。人挺老实的，好像哈，挺真诚的，我感觉。也挺随和的。他这过日人，正经过日人，干净利索。有眼缘吗？有。考虑到大哥没感受过头疗，所以江大姐想让大哥感受一下，没想到大哥却做出这样的反应。感受一下吧。对。我不整，今天真不整。大哥的这种坚决的态度，江大姐竟给出这样的解读。其实有脾气的，就是他做事也是雷厉风行，他这人行。这事儿咱就这么地，不行他抬屁股就走，他是这种人，面子可能都不给你。是，那没有问题。当鲁大哥提起自己的父亲时，江大姐对鲁大哥更相中了。各种纪念章我爸全有，入朝70周年那个金银的都有。他老爸我想去接触一下，因为92岁的老人家参加过抗美援朝，在我身边我没接触过一个。接下来的一番话更增加了江大姐对鲁大哥的好感。你聊聊你找未来这个老伴儿，那要干啥呢？其实过日子，白头到老，后半生就没很简单。半路想不想扔喽？往哪扔啊？那一会儿万一那有个脑血栓的病了咋办呢？可以给治病呢。不给他扔到儿子姑娘那儿去，不能。眼看二人的相亲进展顺利，鲁大哥更是邀请江大姐去他的家里看一看。第二天，江大姐在红娘的陪同下来到了鲁大哥家，看到鲁大哥家的装修，江大姐非常满意，比我想象的要好。此时的鲁大哥更是提出一个大胆的请求：你那个就是你按摩那个挪这行不行？你那客户啥的，能不能带过来？哥。这样的你在以后再聊。但就在这个时候，江大姐的一个问题却让相亲的气氛瞬间达到冰点。我不追求他长得帅，我也不追求他长多高，必须健康。这个健康必须并不是说一点病没有，可调的病没有问题，不可调的那就不行了。此时的鲁大哥也是毫不隐瞒，血糖高点。高多少？8.几吧，产检。产检半天的怎么样？吃药啊？多长时间了吧？几年了吧？我这没事都好几十年了。鲁大哥轻描淡写的描述，江大姐却是非常介意。但是他的身体这一块，餐前8点多，这绝对是个问题。这时，鲁大哥的最好的朋友突然到访，他说出了鲁大哥的又一个问题。实实在在说，酒喝的多不多？不多。还行。即使这样，鲁大哥的一番话却让江大姐很认可。得你说了算。那你这么说就行，进屋我就当家呗。那对呗。完了你也归我管呗。那对呗。那行了。老铁，你说鲁大哥和江大姐能相亲成功吗？欢迎留言。另外别忘了给我点个赞，长按点赞更给力哦。这个大哥姓金，是相亲界的老人，他为人性格强势，说话时总喜欢比比划划。本以为不被看好，但怎奈萝卜白菜各有所爱，不少大姐都相中了他，甚至有一位大姐说她就喜欢金大哥的大男子主义。下面就来认识一下这位大姐。赵韵涵，赵大姐是吗？是啊。我是红娘孙倩。赵韵涵56岁，离婚，退休金1800元，退
退休后的赵大姐自己也闲不住，又给自己找了一份工作，就是高级那个美容院上班，就是比美容师更高一级吧，就是一个大项目老师。就对于上电视相亲，赵大姐刚开始觉得不好意思，她说还需要上电视，我说那不行，要是上电视我可上不了。但自从在电视上看到金大哥之后，赵大姐完全被金大哥的魅力征服。第一，感觉他身体比较健康，而且爱好啊啥的都挺好的，喜欢读书啊、游泳啊啥的，最起码喜欢读书人就是给人素质比较好吧。在相亲中最敏感的金钱问题，二人的观点也是完全一致。你必须得俩人钱放一块花，透明，社会都这么透明，你凭啥你的工资你支配完了再那就别谈了。就是既然走到一起了。我觉得就不要分彼此你我了，是不是？那钱搁一起花，那才算一家人。甚至金大哥身上的大男子主义，赵大姐也是相当中意。大男子主义，要只要是他说的对，咱可以接受啊。男人要是有点主意是很好的。男人不是在一家里就是像啥呢？就是一个靠山嘛。男人嘛，在外边是像个龙。见二人各方面如此般配，红娘很快安排二人见了面。金相福，金大哲，然后呢，这个大哥没见过，赵韵涵，赵大姐。对于彼此的第一印象，二人的差别着实有点大。本人比那个在电视上看的要年轻，照片要年轻一些，挺精神的，感觉挺有眼缘的。太老了。赵大姐比金大哥就小一岁，所以外表看上去比金大哥都要老，这让金大哥的脸色开始难看，不知何故还开始按起拳头。见到心仪的金大哥，兴奋的赵大姐提起将来的旅游计划。我退休之后肯定要去南方啊，冬天在南方生活，夏天回北方，而且呢就上哪去旅游啊。同样是喜欢旅游，金大哥强势地表达了自己的计划。比如说都江堰，今年我就冬天坐飞机上都江堰过去，第二年一开春一看张家界挺好，第二年我就坐飞机上了张家界住去了。赵大姐却觉得在南方应该有个固定的房子。我觉得没有房子还是就是觉得好像没有家的感觉。但此时的金大哥完全沉浸在自己的感受当中。那个酒店式公寓住多好啊，服务员都这个床单了都整力量的，咱们穿衣服就走了，他就全收拾，回来就跟新房子一样。晚上了，俩人吃完饭，你上海边溜个完回来，你看会儿就睡觉，不用我整这个这些东西，我干啥整？我不整，我干啥整啊？多好！此时的赵大姐对金大哥强势的表达，感受到一丝压迫和不安。我话可能是表达的方式有点太强势了，必须你必须得这样。之前还夸金大哥是个有主意的人，这一回又觉得人家太强势了。大姐，你这不是在打自己脸吗？但大姐给出了自己的解读和担忧。我之前光听说大男子主义，大男子主义也没亲眼见过。今天看见啊，大男子主义就是这样的，我说一就是一，我说二就是二。你能接受吗？那我脾气也挺暴的，就是我怕以后我俩能不能怕以后吵起来。看着日思夜盼的金大哥，赵大姐不知哪来的勇气，她竟当面对金大哥提出要求。现在有点强势。强势是吧？你以后要再说话温柔一点就好了。这回金大哥不干了，既然都说我强势，那索性我就再强势一点给你们看一下。这从哪块上能看出？就是强势。你们都说强势，那就免谈了。想法不同，想法不同，我没法跟你沟通。那你生活当中，你这俩人磕磕碰碰的。何苦呢？你们老都说是强势，我认为这个是不是强势的问题，所以我就以后就这样女士我就不接触了，直接我就免谈了。看得出赵大姐也是个不服输的人，相亲成与不成此时已不再重要，但气势上我可不能输给你。说的哈，这是让我说一句话吗？现在我发现你很激动，就是因为我说你说话可能有点强势，你就很激动，是不是？金大哥见碰上了对手，最后也甩出了狠话。那我强势强势吧，我强势强势吧，我就这个标准就完了，行不？自己活自己的人生嘛，无所谓的，缘分这个不能强求。显然相亲失败。老铁，我此时却想提一个问题，在金大哥和赵大姐的这场交锋中，你觉得谁是赢家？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同时用你发财的手给我点个赞，长按点赞就更给力了。今天相亲的两个人，外形的反差有点大，男方是瘦高驼背，
还有着龅牙的江泽良江大哥，女方则是身材匀称、外貌气质俱佳的严小平严大姐。这看似不太般配的两个人，最终能相亲成功吗？请老铁们拭目以待，结果一定会出乎你的意料。江大哥是咱们相亲的老人了，别看江大哥的外形条件一般，但经济条件却是一般人都比不了。江泽良58岁，经济收入3400元，名下拥有4套房产，条件这么优秀的大哥，择偶的标准也很特别。我还是注重这些眼缘和心动，我这些吧还不看说女人长多漂亮的干啥的，就说心里话，我就看气质。我还特别喜欢女人穿，你不穿的我跟你说我就不来瞅。就你给我介绍多少长贼漂亮，我一瞅就窝囊发了。根据江大哥的要求，红娘的心中有了一个最佳的人选。是严大姐吗？你好，我是红娘佩佩。严小平54岁，离婚，无住房，现在做修脚生意。这么有气质的一位漂亮大姐，让人很难和修脚联系在一起。对此大姐说出了自己的苦衷。一开始肯定是闲着还闲张啊，但是为了生存嘛，因为这么多年我就自己领孩子过，所以说我必须得有个稳定的，就是收入和稳定的工作。当红娘问起孩子父亲时，严大姐的表现却有点反常。他走了，他那啥了，他死了。去世了。去世了。这到底是走了还是死了？大姐这是在刻意隐瞒什么？真相到底是什么呢？严大姐回忆起自己心酸的过往。我家是农村的，我是老大，15岁就下地干活。我每次干完活，不管多晚，我都得整点水，凉水，上下午去，我得全都洗了。所以说，我就想脱离农村。农村生活的艰辛让严大姐发誓要离开农村，但没想到却掉入另一个深渊。别人介绍的吗？处了能有2个多月吧。他有稳定工资吗？当时他也不好好上班啊。他出轨了呗。他出轨。对，后来他就走了。离婚他们单位领导跟我俩离的婚，他是正式工，我要离婚了单位不就不管我们娘俩了吗？离婚后的严大姐连住处都没有，开始了流离失所的生活。孩子跟我俩吃很多苦，原来净住别人家那简易房，谁家便宜房子就住谁家好。如今一切都过去了，儿子也成了家，严大姐终于可以争取自己的幸福了。大概4-5千块钱吧，我得经过钱，钱不给我把着的话，我就觉得心不踏实。红娘马上安排两人见面。啊，你好，你好，我给你俩介绍一下，叫江泽良，江大哥，严小平，严大姐。一见面，眼尖的严大姐就发现了江大哥的问题，他咋不直啊？而这边江大哥对严大姐却是赞不绝口。我们感觉这不像54岁的人呢，年轻人一瞅一下就像48、9岁似的。借严大姐给自己采耳的机会，江大哥趁机表达了自己的好感。真的是，还真是缘分哈、啊！我就琢磨这耳里面，这耳上没给抠，我自己抠抠不好，真想找个人给抠。你这不就碰上缘分人了吗？这不是。接下来坐下继续深入。退休开多少呢？我退休时候4000多块钱。下一步就是主要环节。啊，你现在这个房子是你自己的？对，我这房子都是我自己的，都是我自己的名。长春就俩房子，我现在有住房子。长春就俩，那别地方还有呗？那意思？南方还有俩。这些年就是没心，还挺有正事儿的。听说江大哥有4套房产，严大姐的脸上露出笑容。接下来大姐说了漂亮的一句话：我不是占钱财的，主要得对我好，有多少钱财跟我没啥关系。哎、严大姐的这句话竟让江大哥产生了一些感动。我这最反感的就是，哎呀，你有多少钱呢、啊、多少车呀、啊、什么房子呀、啊、这么些年呢、啊、哎，头一次碰着我上来就是钱对我好，必须对我好，也不考虑别的。但接下来严大姐又提出一个担心的问题。我现在主要就是想，就是他应该身体没问题吧？咋的？我就想你现在他抽烟还咳是吗？但江大哥的一句话让他放了心。身体吧，什么毛病没有，没有病，半年一检查。眼见双方越谈越投机，但就在江大哥接电话的几分钟，事情却有了些变化。严大姐和红娘提出了自己的顾虑。这个房子将来呀，谁先没呀，这房子就归谁了。百年之后，如果他我要先走了，咋都好说了。他先走的话，我不能假包我带回我儿子去啊，那我咋回去啊？我那脸往哪搁呀？我还又回孩子去。如此原则性的大问题，万万没想到江大哥给出了敞亮的回答。房先里面，房先里面，房先里面。朋友，你认为江大哥这句话
能是真的吗？江大哥的回答让严大姐非常满意。就这个态度，就是说的让你心里头贼舒服，得劲儿，得劲儿。严大姐的顾虑被彻底打消，最后二人相亲成功。朋友，如果你喜欢这期相亲节目，就给我点个赞，长按三秒更给力哦。今天要说的这期相亲是有史以来速度最快的一次相亲，因为只经历了短短的几秒钟，还没等开始就已经结束了。要知道这里的原因，还得从这个特殊的男主角说起。刘永贵，刘大哥是吧？啊，你好，你好，我是红娘孙倩。刘永贵，55岁，退休金4000元，住房面积35平。刘大哥住的是公租房，目前和女儿生活在一起。2013年，媳妇因病离开了他。我媳妇是2013年乳腺癌手术完术转移了，他再跟我说就晚了。我那医院里给他看呢，他这个病吧，已经就到一定程度了，谁看都白搭。短短一年的时间，媳妇就匆匆离开了。在媳妇走后的第二年，刘大哥的感情世界有了变化。那是我媳妇去世第二年嘛，这个女的是我同学喜欢，我同学得了肺癌去世了，同学也说过把她托付给我，长得也好看，身体也苗条。因为同学的嘱托，另外人家长相和身材也符合刘大哥的要求，所以刘大哥全身心的投入这份感情，但结局却是令人惋惜。人家走了吗？走了也没跟我说，一个礼拜没回来。王春伟，我给他打电话，电话一拿起来，啊，你正给我打电话干啥呀？我跟我老公搁一起，跟我老公搁一起。知道了真相的刘大哥无奈的选择了放弃。这次刘大哥要找一个能陪他一起走下去的人。我这要求不是那么太高，反正我这要求也挺高的。这一会儿高一会儿不高的，你这到底是高还是不高啊？都被整懵了的红娘最后终于捋明白了。不高是属于哪方面呢？属于在工资啊还是医疗这方面啊？对。那你指的要求高指的是哪方面呢？女人这方面是长得还是稍微大一点。说了半天我也听明白了，大哥找老伴就想找漂亮的，其他方面差点都无所谓。之所以对长相有如此高的要求，其实来自大哥神一样的自信。现在就是一般人跟我在一起他肯定不搭配，一般的岁数就我俩同龄的人啊，他跟我也不搭配，因为我比较年轻，他比较岁数很老。根据刘大哥的要求，红娘找到了家住长春的张大姐。张红霞，张大姐是吧？对。哎，我是红娘孙倩。哎，你好你好。张红霞50岁，家住长春市，离婚，无退休金，2处楼房。为了这次相亲，张大姐紧张的一宿没睡。性格开朗的张大姐爽快地介绍起自己的情况。我一直没上班，我一直做买卖来的，卖包子卖盒饭，然后其他时间都骑到骑驴了，不怕笑话了。凭一双勤劳肯干的双手，张大姐也确实得到了回报。就是那时候20多岁，就30来岁，一天挣几百块钱就是很轻松，那时候就是挺实了。经过这些年的奋斗，张大姐在长春买了2套楼房，还有一些积蓄，但在婚姻方面张大姐却不太幸福。我俩性格不行，我结婚早，那时候19，结完之后就是事儿就多了，这事儿那事儿就快啥都来了，就家里这些矛盾可多了，我不想说了。随着年龄的增长，张大姐想要找一个老伴儿，而原因竟是因为这事儿。我一个人太孤单了，有的时候晚上害怕，尤其是刮风下雨太害怕了。你说越到岁数大胆还越小，哎呀，我就想找个脾气好一点，就是说一眼神喜欢我的那种。那刘大哥会是那个一眼就喜欢自己的男人吗？带着对另一半的美好憧憬，张大姐踏上了由长春去往珲春的火车。刚要见面，一向开朗大方的张大姐竟有些小紧张。你好你好你好，走吧，请进。可刚见到张大姐，我就从刘大哥这脸上观察到一种要打人的表情。正在红娘热情地互相介绍对方的情况时，刘大哥的一句话让在场的所有人都震惊了。这么的吗？这节目先别播了，这先别播了，好不好？这种突如其来的情况让红娘也是愣在了当场，与刘大哥相同表情此时也出现在张大姐的脸上，明显自己是没被相中啊，再待下去不是自讨没趣吗？所以张大姐拎起背包转身就走。看张大姐已经走了，刘大哥和红娘说出了自己叫停的理由。啊，你就先跟我说咋的了，大哥？我根本也没相中，播的干啥呀？差点，你跟我说说。大哥，你都没聊，大姐，人家大老远的从长春到珲春到这儿，你都没给个机会了解一下。不用了解，不用了解，大姐太胖，我也是肯定是不喜欢的。我说这刘大哥也是太直接，就算你没相中人家，
人家大老远从长春来到你们珲春，你也得让人家把气喘匀再让人走啊。你这么说话考虑到人家的感受了吗？后来在红娘的批评下，刘大哥也认识到了自己做事的唐突，主动去楼下和张大姐道歉。大老远来，咱一会儿吃个便饭。别吃了，我跟嫂子俩就吃完了。老铁，你说张大姐能和刘大哥去吃饭吗？这场没等开始就已结束的相亲，到底是谁的错？欢迎大家积极留言，发表自己的看法。咱们下期再见。老铁，这期的相亲节目看点和笑点十足，尤其是结局简直是出乎意料，所以请老铁们一定要看到最后。男主角张建宝60岁，离婚，建筑工地工长。先听听张大哥的收入有多高吧。今年这一年可挣的可不多了，半年现在得有挣这么多钱，张大哥也挺舍得花。啥我都买吃，想拿吃买啥。昨天我上那边店买的香啊，昨天我跟老太太，我给你鸡蛋买点，她就说鸡蛋2块，我说2块就买点，那不便宜，不便宜，我说那就买2块，来了五姐来给大房子买点。1.5元/1袋。可就在5年前，张大哥的前女友卷走了张大哥的60000元工资款，之后杳无音讯。这件事让张大哥直到现在仍耿耿于怀，也对未来的女友产生了深深的警惕。如今他就想找一个不奔他钱、踏踏实实能和他吃苦过日子的人。阿姨，相亲对象程玉芬，56岁，吉林市人。孩子5、6岁时就与丈夫离婚，她独自一人把一双儿女拉着大，如今儿女都已成家，程大姐开始计划新的人生。找个性格好一点的，她得有住房啊，经济条件能养得起我的，咋得月月给我点零花钱呢？1000到1000多吧，走到一起了得给我买点就是首饰啥的，反正我也要求不高。我想说程大姐，这你还要求不高呢？张大哥，你就准备接招吧。两位介绍了一下，把你，这位叫张献宝，然后这位叫程玉芬。一见面，两人对彼此的印象截然相反。我觉得不错，咱俩还挺有劲的，算讨好，没有远的。张大哥主动介绍起自己的情况。我姓张，家一个姑娘，大连上班，家3间房，有个小别墅。一听张大哥家里还趁别墅，程大姐不禁眼睛一亮。接下来是围绕别墅的第一轮交锋。多大房子呀？宽是5米，嗯，这么是8米。才多大小啊？3间别墅。那我买的那就是别墅。农村的小房都一般房都平了大，40平，你说才多大个房？别墅。我发现他说话不都不符合。40平方米的小房还是个别墅。当面没说够，程大姐在镜头前继续对别墅吐槽。农村40平方米的房还别墅呢？你就说我家小房不大的，还左个别墅右个别墅，我寻思是启程的别墅呢。接下来，程大姐开始提出经济上的要求。经济上，一个月得给我存点钱。一个月打算存多少？1500，一提到钱，张大哥显得有点犯难。这玩意儿我就是可不是有点想法。1500块钱我还奔着钱了。我没说你，但我可没说你奔钱来。我跟他走到一起了，他就得给呀。那我不能给你当个免费的保姆。我说的是不是不算过分吧？就在张大哥考虑如何答复时，程大姐又提出下一个要求。得给我买首饰。买个镯子，买个项链，买个戒指。这一要求让张大哥直接变脸。这个我接受。红娘赶紧问张大哥原因。为啥呢？一个月咱给1500，这些我能答应。一看要让买首饰，这一个月1500的要求也不考虑了，直接答应。此时张大哥的场上局势已完全被动，一路被程大姐牵制，处处破防。看每月1500元已经到手，程大姐仍乘胜追击。买个女的翻回身，就什么人不给买就能跟你去吗？我翻一回身我就必须这样，无论我找谁，我都得要你首饰，不算过分。我没说管你要多少多少钱，我也没说我家有多少机会让你给我还了。我要首饰过分吗？你想啥不给买，你也不是诚心找。咱也没说说的，你给我拿出5万，拿出7万，是吧？现在，农村找老头、找老太太，这个很正常吧？要这个钱吗？买点首饰你都不买，咱还有啥唠的？
觉得你拿1500多吗？你雇个保姆多少钱？他一个月要多钱，我给多钱，这倒好说。那你说要这那的都起来的，那我什么这那都起来了，哪有什么这那都起来了？一边是自己相中的女人，一边是被骗的前车之鉴，焦头烂额的张大哥经过一番认真的考虑，终于想出了一个办法。按说这是多了一个金项链，是不是？按一个戒指。那都几克的？你整容来的？3000多。那金项链多少钱啊？金项链10000来块钱呗。那一个镯子还不得30多克、40克吗？是不是我说的都不大吗？一个戒指还不得7-8克、6-7克吗？看我说的大不？咱们也不是说为难你呀。那我就给拿出2万。你还差10000多？3万行不行？3万行的。是，我这买东西，我让你看好了，咱给自己登上。但这边程大姐却担心登完记，首饰得不到手。我给你登完记，你再不给我买。这是麻杆打狼，两头怕呀。最后张大哥想出一个主意。我领你去买去。我这戒指就给搁他了，完老师说登完记了，你就上他那里取完了。此时的程大姐似乎还不太满意，继续对张大哥发难：“你都这么害怕，咱们还有什么必要还往那站走？”那我就最后红娘一番清晰的表述，终于平息了这场僵局。你说那意思是把买首饰的钱放我这儿，然后你俩登完记之后就把钱……哎，再给你。看这回30000块也要到手了，程大姐的脸上露出了满意的微笑。这行吗？阿姨说不行，阿姨说行。这场看似不可能成功的相亲，最终红娘一锤定音，成功落幕。老铁，如果你喜欢这期的老年相亲，就给我点个赞再走，长按3秒更给力哦。今天的相亲有点特别，因为在相亲的途中，男嘉宾不知何故突然起身离场，把女嘉宾和红娘整得一头雾水，但结局你肯定想不到，所以老铁们一定要看到最后。其实今天的两位嘉宾颜值都挺高，女嘉宾姓卢，1993年就与丈夫离婚，今年已经57岁，别看都这把年纪了，但看上去还很漂亮，年轻时一定更漂亮，可就因为这姣好的容貌才导致和前夫的离婚。那年卖凉粉呢，我妈单位的同事，那我得叫叔呢，然后跟我说两句话，那都逼着你问谁呀谁呀谁呀谁，够气了。他也是那样性格啊。对，完我俩就干起来了。我这年轻时候不让人，就因为这个就离了。离了，离婚我是93年办的手续。离婚后，卢大姐靠着自己勤劳的双手，靠干体力活来支撑这个家。那你都做啥工作？出体力活呗，搓澡，搓澡不是挺自由的吗？完然后挣钱还算可以吧。如今孩子已成家了，与儿子一起住的卢大姐现在却遇到了难处。有这孩子啥的，这房子也不宽敞了，再说是一个儿子，慢慢再大的是得跟他妈妈分开睡了，分开睡就没有地方。我就自己感觉吧，我好像是不是有点多余了。这时的卢大姐想到了找老伴儿，我具体也没有啥要求啥的，就是俩人看着眼缘第一个啊，然后能说话唠嗑了，经济独立了，没有啥负担的，年龄65岁以内的。根据卢大姐的要求，红娘找到了曾上过节目的庞大哥，庞大哥也是57岁，老伴儿几年前去世，如今独自一人生活。一见面，卢大姐就发现了问题。第一眼缘咋样？有点驼背呀。对，有点驼背。是不是？就稍稍有点小心。驼背挺严重的，他。及格吧。及格。60分。看着大姐第一印象咋样？还行，穿还可以。那100分满分打多少分？及格。两个人对彼此的印象分竟惊人的相同，但接下来庞大哥对卢大姐的年龄产生了质疑。你也是64年的？64年，同岁。咱俩同岁吗？我也64的。哎，那你还行啊，要女同志跟我同岁，就算挺年轻。我以为比我小个2-3岁。庞大哥这么一夸，卢大姐差一点找不着呗。庞大哥对卢大姐的好感度逐渐上升，但关于卢大姐离婚后的一个问题，庞大哥必须问清楚才能放心。复婚手续就一直没办，没啥原则问题啊？没有没有，我俩都没有。你没犯生活错误问题吗？哎呦，我这辈子没犯过这个错误，这说心话。这回庞大哥的心终于放下了，对卢大姐提出的问题，那也是百依百顺。那现在是有点压力啊，儿子呢，就儿子自己上班。
儿媳妇一直在家看孩子，一直没上班。房子我给他卖完了，交的首付，还得还贷款。这些年呢，跟他在一起呢，生活费通通都我掏。庞大哥表示完全理解。帮衬财，这该买了，那个有条件他就给他儿子。但卢大姐的另一个毛病，庞大哥能接受吗？我说有个事儿我得说，我会抽烟。行。会抽烟，会喝酒。烟戒不了。而庞大哥的回答让卢大姐彻底放了心。我发现了，今天大姐说的每一个问题，大哥都不介意。相中了吗？尝那么炖。眼看到了中午，庞大哥主动提出要请大伙吃饭。去吃点，中午了。那就走吧。到了饭店，庞大哥的表现更加热情。水爆肚、盘肉条、烧子盖、锅包肉、剪影、家常凉菜、黄花鱼。喜欢白的，皮的，还是三中全会。眼看这相亲的气氛越来越融洽，让谁也想不到的一幕却发生了。只见庞大哥突然起身，穿上衣服就往外走。干啥去，大哥？这问干啥去也不吱声，这举动直接把卢大姐和红娘都造懵了。干啥呢？他都要去买单去，不能啊！就这么等了十多分钟，庞大哥还没回来，卢大姐顿时有些不知所措。那这庞大哥到底干啥去了呢？买花去。买花？为啥买花啊？今天不光棍节吗？这光买花还不行，巧克力也不能少了。先买巧克力吧。买巧克力啊？这么浪漫的事，却只有卢大姐一个人还蒙在鼓里。可此时不知情的卢大姐，却着实有点坐不住了。不同意接触了，还是怎么的？因为啥？你得说出来，就不就完了吗？这么大岁数，至于跑外了去吗？让卢大姐想不到的是，一场浪漫的惊喜就要为她而来。我不知道她出去干啥去。没事儿，无所谓，咱这大岁了，你要是有啥事儿说不行了，咱就结束。我出去给你买花去了，今天不光棍节吗？咱俩要脱单了，买的巧克力和花。三支玫瑰代表啥？啊，代表我爱你，代表我爱你。然后巧克力代表啥？甜蜜吧。第一次收到鲜花的卢大姐，此时已完全被幸福和浪漫包围。为了抒发自己的心情，她做出了下面的举动：希望咱俩下半辈子啊，甜甜蜜蜜，你一半我一半。哎呦，哎呀，赶紧说，这半是我的。哎呦，在一旁红娘的羡慕声中，二人相亲成功。老铁，如果你喜欢这期节目，希望给我点个赞，长按三秒点赞就更给力了。眼前的这个大哥外号王老大，2018年儿子在23岁那年因病去世。说起那段伤心的往事，这个铁打一样的汉子也不禁流下了眼泪。那染头嘛，染完头回来，给我打电话，老爸，我得病了。我咋的？我到那一看，腿和脚都肿，脸后期也肿。最后去大医院检查，竟得出这样的结论：属于三病综合症，完了变成肺栓塞，突发肺栓塞。这三菜是不治之症，就是得上就完了，就跟心梗和脑梗似的，大同小异的。这突如其来的变故，在经济和精神上给王老大带来巨大的压力。一月吃药就10000多块，住院啥都不算。为了给儿子治病，王老大把家里的大房子卖了，夫妻二人分头打工给儿子挣医药费。你根本家收入那点钱狗屁不顶啊！你这打工，你像我就是赚钱卸火车那坐装卸车装卸工。下井一个月还能挣1000块钱，一个月挣10000块钱呢。他搁外边再挣点，这不一个月吃药钱不就够了吗？但不幸的是，2018年9月，儿子永远的离开了他们，两人谁都没见到儿子最后一面。等我到跟前咽气儿1小时了，那就是痛，那种劲儿就啥都不知道了。我儿子扬松花江那天，搁就旁啥不行，就想一猛扎上去。后来那我弟弟叔伯弟弟和兄弟拽我不撒手，太怕我出个事儿，我有那心知道吗？就够了，是还真能活拿我换命，我毫不犹豫给他。儿子走后第三天，妻子就不辞而别，最后两人离了婚。这回王大哥就想找一个带姑娘的。想过再要一个孩子吗？不想要了，都50了，要啥？你就是说正经八百过日子，你带小姑娘的，带小不要，硬可不找。这一个我就赖来的了。而此时正好有一个带着姑娘的女人在等待她的真命天子。于美娜家吗？是是是啊。哎呀，你好你好你好。于大姐
39岁，未婚，无业，住房面积100平米。早在21岁时，他曾触碰过一次感情，在受到伤害后开始把自己封闭起来，直到自己36岁时才再一次触碰感情。俺俩认识也是在外地，那时候楼上楼下是邻居，我然后就是内心有点过于善良了，就是有点可怜他那种。但这次让他再次受到了伤害。我们还没有在一起，就是当时是已经怀孕了。由于年龄的原因，于大姐决定独自生下孩子，把他抚养成人。他现在知道爸爸这个概念了。是啊，有时候在窗户那里，然后就爸爸爸就叫人爸爸，就是那个心里很酸。但他知道这概念，但是他不知道爸爸在哪里。当红娘问孩子要不要爸爸时，这个连话都说不全的2岁半的孩子竟说出这样的话。要爸爸吗？要爸爸。阿姨帮我接个啥？你想要爸爸是吗？那王大哥会成为孩子的爸爸吗？王正武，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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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让你久等了。看着在寒风中等了1小时的王大哥，于大姐很感动，立即要请大哥吃顿饭。啥都吃，没有。你来了，你放心拿这些。这是我买的。王大哥对于大姐的第一印象就不错。行，瞅那样就不是，就是点菜就看出来了，不是抠搜那个，挺大气。第一感觉我对他挺好的感觉，就是他的人很厚道。席间不知情的于大姐突然对王大哥问起孩子的问题。你有孩子没？孩子没。男孩女孩怎么就没了呢？啥男孩得病没的。那多大狗的呀？23。王大哥的这种不幸的遭遇让于大姐很同情他。太凄惨了，这么大岁数了也没了儿子，这心情要是我，你看我崩溃了。我看他挺坚强的啊，但内心肯定也挺苦的。听于大姐说她有一个3岁的女儿，王大哥很高兴。你有小孩还能开点心，我都心了。这三岁小孩往下好整，孩子也没问题是吧？二人彼此都很满意，于是王大哥提出想见见孩子。看到睡得正香的孩子，王大哥那坚毅的脸上竟流露出满满的父爱。爸爸。哎。妈妈。哎。我爱你耶，爸爸。此时的王大哥抑制不住激动的心情，俯下身去摸孩子的小手。亲爱的宝贝呀，握住你的小手，幸福的滋味温暖我眼眸。从王大哥坚定的眼神里已经可以看出要给孩子做爸爸的坚定的决心。我就有啥说啥，这小孩要经过好了以后就跟可不一样的感觉，无法说出口。现在跟前的有这个小孩吧，你回家都有个奔头，不管谁人有家有业吧，没个孩子不行。朋友，你说王大哥能成为孩子的爸爸吗？这期的相亲节目就到这里，如果你觉得还可以就给我点个赞，如果能长按3秒就更给力了。84岁大爷找老伴有特殊要求。一般老年人都是打火通居，他不结婚不登记。57岁大姐一听当场变脸。像你所说的什么打火，你跟我过一天我给你300-500的，这个事儿你干脆别往我身上。能说出来这种话的大爷那绝不是一般的大爷，他身上必然有许多过人之处。李颖沃84岁，一汽高级工程师退休，月收入6000元，住房面积107平。你好李大爷，我是红娘小菊啊。看到你的新车了，是在那儿是吧？84岁了还能开车，这一点就让我对李大爷顿时刮目相看。再说起他曾经的职位和学历，那更让我敬佩了。您是汽车厂什么职位退休的？锻造厂高级工程师。啊，我就是这一辈念了18年书。啊，哪个大学毕业的？哈尔滨工业大学。大爷不光学历高，赚钱那也是一把好手。我93专利啊，我就靠那项目挣了不少钱，一个七位数那就100万吧。别看大爷都80多岁了，每天还坚持在炒股中寻找赚钱的乐趣。炒股是一个游戏，这叫我最大乐趣。进来了我又投进去40万，又扔进去了。李大爷找老伴有几条标准？第一个，单身独居。对，
要过二人世界。哎呀，第二个，我们俩能合得来，有共同语言。李大爷同时还希望未来的老伴能和他一样会开车，最好也会炒股。根据大爷的要求，红娘想到了57岁会开车的车大姐。84岁大爷找老伴有特殊要求。一般老年人都是打火通军，他不结婚，不登记。57岁大姐一听，当场变脸。就像你所说的什么打火，你跟我过一天，我给你300、500的，这个事儿你干脆别往我身上。车呢？57岁，一期幼儿园退休，退休金2300元。车大姐条件非常好，个头就超过一般的人。姐姐好高啊，这是模特身材是吗？来，哎呀，1.7米。我尽量1.71米。车大姐退休后的生活也是丰富多彩，她凭借自己高挑和匀称的身材参加了老年模特队。这有穿模特那个衣服啥的吗？有啊。那你给我们试试呗。换吗？换呗。哎我天，这说换就换，转眼之间车大姐一身旗袍出现在镜头面前，给大伙来了个现场展示。如此优秀的大姐对自己未来的老伴也有着很高的要求。性格开朗一些，志同道合，就是他得5000以上。你要是说低于5000，那我是肯定不能找。再一个，他要组局的，不要有负担。红娘和车大姐说了一下李大爷的情况。刚开始，车大姐也觉得27岁的年龄差有点大，但一听红娘说了李大爷的具体情况，车大姐的心里有了主意，同意和李大爷见上一面。给你介绍一下，这个大爷叫姓李，叫林永禄。然后这个姓车，你不是喜欢车吗？这回我给你找一个姓车的。车大姐一见面就开始夸李大爷年轻，不像，可不像那个气质，那个气质可不像，气质真的不错。因为都是一起退休的，所以两人很快就熟络起来。我现在待着没事炒股。啊。你会炒？我不会炒。你教我。啊，你摸过车呀？摸过啊。可能我开的水平没有你好。老师，你认我师傅，我教你。简单的调侃之后，二人进入相亲的正题。你哪年生日？我63。7:50。一听车大姐的岁数，李大爷有点不淡定了。我不想说一下，这年龄代差得允许我考虑考虑。而对于年龄的差距，车大姐给出这样的解读。在我的那个心理底线当中，这从来没有这么年轻的，我从来没有这么年轻的。哎，你不喜欢我，唯一的标准就是我岁数太小，那你就找个岁数大你试一试。你得因为你心里得劲，我值得，我和这边待起感觉我活得年轻。既然人家都不嫌你老，那自己也没必要再纠结了。接下来李大爷提出了更深入的话题。一般老年人2/3的都是打火通军，他不结婚。车大姐一听当场变脸。我不打火，你拿我当啥呀？啊，通军合适了，我跟你跟我睡两觉，你给我走吧。这啥呀？让人看瞧不起。而对于不登记的想法，李大爷竟也有着充分的理由。不叫时尚吗？不叫试婚吗？都过一阶段，完了以后感觉好了再登记。而此时的车大姐对试婚这一做法似乎并不买账。你所说的什么打火，你跟我过一天，我给你300、500的，过不成你就走了，这个事儿你干脆别往我身上，多磕碜呢。今天一个，明天一个的，多磕碜。对于结婚登不登记这个问题，二人的意见出现明显的分歧。而接下来李大爷提出了一个更尖锐的问题。咱这么说啊，你生我死吧，你不能白伺候我吧，不能白做夫妻一场吧，我是不是得给你留点啥呀？李大爷先说出自己妹妹的意见。我妹妹讲话了，到时候你给你了，你后老伴给他50万，这房子能卖100万，完了以后呢，那50万呢，我来给大伙分。此时的车大姐大脑在飞快的运转，单刀直入问李大爷自己的想法。你咋想？我是这么想的，我死了，这房子需要拍卖，拍卖需要。那老伴儿上哪儿住？谁给拍卖？他还谁呀？你就给房子给卖了，不让人住了，你家楼。此时的李大爷似乎已经从车大姐的话里领会到了他的来意，所以直接亮出自己的态度。所以说我找老伴的条件来讲，必须是自个有房子，自个儿过这样条件。如果你说你现在呢，今天我说的不太客气，你说你现在没有房子，完了以后呢，就意思就我过，我死了我房子给你，这才叫让免谈。而不死心的车大姐还在做进一步争取。你的意思这房子要给谁？房子要卖他的，卖完给谁呀？卖了以后，给你哥兄弟，他们一天不来的，问你都不问的，完了你也给他们一半。
听了李大爷的说法，车大姐耳朵都气冒烟了。我死了你得回你家种田，我的房子得给我家人分，你听听这个话，谁能接受得了？朋友，李大爷对房子的处理方式你赞成吗？对车大姐找李大爷的真实目的有没有明眼人能看出来呢？欢迎留言讨论。最后老铁也别忘了给我点个赞，长按点赞就更给力了。我除了不会尽找碰啥，家伙我全干。那你厉害。不是不管这个，这啥不是，但家伙全那我就想找这样的。我的弱势我这么说吧，一个年龄，我69，比你大了11岁，这第一。第二呢，我没驾照没车。相亲现场月收入5700元，一向优越感爆棚的潘大哥被月收入7500元的大姐无情碾压，11岁的年龄差能否成为二人牵手成功的障碍？老铁们请别划走，下面开始今天的相亲。大姐你好，红娘甜甜。哎，你好，太漂亮了。谢谢。赵兰英58岁，离，月收入7500元，住房面积150平米。在哪上班？在职业技术学校。那你天天都咋去啊？开车吗？赵大姐以前曾上过一次我们的节目，大姐目前是一名在职教师，她既爱品酒又喜欢唱歌，性格独立而且自强，当初只想找一位层次相当，能呵护她、爱惜她、欣赏她的另一半。那如今她的择偶标准有没有啥改变呢？改变的不是很大吧，但主要一个原因就觉得还是对我好一点吧，眼缘差不多，然后两个人都是互相欣赏那种，然后家里头比较和睦的。赵大姐有文化，潘大哥有素质，两个人又都是副教授，各方面条件都比较适合。当红娘给赵大姐介绍了潘大哥的情况后，赵大姐竟说出了这样的话。说的那个人吧，我真注意到了，叫潘红娘吧，是不他？他69，属兔的吧，应该是。原来早在红娘没来之前，赵大姐就已经对潘大哥有所注意了。她不但认真地看了潘大哥的节目，而且还把潘大哥的年龄、收入等信息记在了纸上，唯一的就是年龄稍大了点。潘大哥的条件样样都让赵大姐满意，唯独有一点不可信的就是潘大哥和他11岁的年龄差。即使这样，赵大姐仍然想见见潘大哥，因为他隐隐的有一种缘分将至的预感。那二人的相见会碰撞出怎样的火花呢？请进。大姐，欢迎大哥。你好，这么远辛苦了。刚一进屋，潘大哥就提出要先换一下衣服。刚才我在运动场运动了，太早打篮球场。原来潘大哥刚才在篮球场打了一会篮球，身上出汗了，所以要先换一下衬衫以示尊重。换好衣服，二人便开始了正式的相亲。大哥，你跟大姐介绍一下自己。我姓潘，叫潘红年。在仪器退休。我姓赵，赵兰英。赵兰英。我是职业技术学校的老师。还有2年退休。现在还上班呢。对，还在上班。因为赵大姐是副教授级别，所以她的退休年龄延迟到60岁。听了赵大姐的自我介绍，潘大哥说出了自己的印象。大姐咋样？不错。起码她有教养，有文化，从谈话就看出来，气质不一样。看来潘大哥对赵大姐的第一印象还不错，那赵大姐对潘大哥又是什么印象呢？感觉他好像比电视里头还年轻一点。听了两个人对彼此的第一印象，红娘觉得今天这两个人好像能有戏，接着二人坐下来进行更深入的交流。关我这方面情况，你还有哪些不清楚的，你就可以问我。赵大姐稍加思考，然后开始提问。唯一的就是你吸烟吗？我不抽烟。那就没啥问的了。潘大哥不会吸烟，这一点让赵大姐很满意。接着赵大姐又提出一个她比较关心的问题。那你会不会做饭呢？我的缺点就是啥呢？我不会做饭，就不是不会做煎炒烹炸。就是没人做饭的时候你可以做点吃。可以做，能吃到嘴。正常饭咱会做，不会煎炒烹炸，就是上席的东西咱不会做。我也不会。潘大哥表示自己不会做煎炒烹炸那些高难度菜肴，但日常的家常炒菜炖菜却不在话下。看得出这一点已经很让赵大姐满足了。到目前为止，二人的相亲可以说是进展顺利，非常融洽。但接下来潘大哥向赵大姐问起他最在意的医保问题，那赵大姐的回答会让他满意吗？以前你是省医保吗？是医保。老师不都省医保吗？不对，高校的都是省医保。省医保的。我们属于中专。中专啊。是医保。听了赵大姐的回答，潘大哥心中唯一的一块石头落了地。退休金。退休金那个7500。有医保。
医保有，这是硬件，这就硬件，这就可以。在以往的几次相亲中，潘大哥给人的感觉始终是自信满满，优越感十足。但今天面对月收入7500元赵大姐，潘大哥却明显没有了底气，并主动说出了自己的两个弱项。我的弱势，我这么说吧，一个年龄，我69，比你大了11岁，这第一。第二呢，我没驾照，没车。而接下来赵大姐的一番话，却让潘大哥彻底放了心。论年龄好像说差十几岁，但是从你这个状态看，感觉好像不是差那么大。我没驾照，我有。我没驾照，没车，我有。面对善解人意的赵大姐，潘大哥大胆地表明了自己的心意。我除了不会尖找空啥，家伙我全干。那你厉害。不是，不管这个，这是啥不是？但家伙全。那我就想找这样的。这一次，潘大哥终于可以不用和弟弟商量，自己做一回主了。没什么问题，没有，可以相处。那今天用不用跟家里汇报一下啊？真的没问题了，可以。此时面对可心的彼此，二人还要做最后的表白。你看大姐给我拿出一个小条。记得是你的年龄跟收入，还有这个住房的情况啊。大姐说看这么期节目就记了这一个你潘大哥啊。我再婚，我是再婚的初恋。大姐呢？我还表啥态呀？我那个条子都已经表态了。最后二人的相亲宣告成功。好了，今天的相亲就到这里。老铁，你感觉潘大哥和赵大姐两个人能不能一直走下去？欢迎留言讨论，咱们下期不见不散。